持人好。你好。哇哦，自我介绍一下。大家好，我叫郑新阳，今年27岁，是一名健身教练。帅啊！当然这个帅不仅仅是五官了，当然这个人这个健康，这个洋溢的自信体态，对不对？据说好像练到最后这个脸，脸上的脂肪都能练下去，对，有这说法吗？会体脂低一点，脸也会瘦一点。哇，那适合我们这种大脸的练。老师好。迅速的跟电视机前那些想要健身的朋友简单的分享一下，就是您的健身的特色好不好？有没有特色的课程？我们经常会推崇一些家庭健身。家庭健身？对、哦、我平时会带着宝宝一起锻炼。哦，您和孩子一起练习？对。那孩子来了吗？来了。哦，是这样，你把孩子请上来，我们看看平时你们爷俩怎么练好吧。您、哦、好。小帅哥啊、哦、您好，握握手可以吗？跟，嗯，你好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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你自我介绍一下，你叫什么名字？我叫杨一莹。杨一莹，小气球是小名，你的大名叫什么？大名叫什么？啊，不知道。这不知道。你，那你几岁？你知道吗？3岁半。3岁半啊！刚才爸爸讲身材练得那么好，都是你的功劳，都是你陪他练的啊。对，我会带着他一起做一些简单的动作，比如说。练练手臂啊，肩膀啊，腿啊，臀部啊，都可以。那您先来一个好不好？好，先来第一个动作，好吧？来，这也这儿子也太听话了。好，这么配合呀、啊？哎，好，先练单手的，你看，一，哦，啊，宝贝儿玩的挺开心啊。哎，他这个小朋友的胳膊不会撑到吗？不会，我会很小心的握住他的手。他自己会用力啊。这我们能学得来吗？可以练一练，有力量就行。我能跟你试一下吗，宝贝？叔叔跟你试一下，还是刚才那个动作？你带着我点，你这个手是怎么抓的？对，是这样的，是吗？对。然后爸爸是，对，然后抓起来是吧？一，儿子。完了完了。第二个动作呢？第二个动作我会带他啊，平时的话、哎、这个可以，这对这个很简单，这深蹲，对深蹲，这练核心，跳起来啊，跳起来，对啊，这个可以，对，这宝贝乐开了、啊，太高兴了，可以让他再顺便玩一玩，这个可以，这我不会让你太痛苦。哎呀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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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我怎么看着孩子跟你练都遭罪呢？还有什么动作？还有啊，就很简单的、啊，来，宝宝到我的身上。哇，这骑大马哈、啊。对，然后对着胸。哎，对，